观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样从本地使用 Python 来调用 Gemini API。 首先我们来到 ai.google.dev 网站， Gemini Pro 的这个模型是免费的，我们来看一下它的 pricing。 那 free for everyone， 但是它有一个限制，就是每分钟最多是60个查询，但是这个对个人用户来说也足够了。 Gemini Pro 这个模型有些地区是不能用的，比如说中国不能用，加拿大这边也不能用，所以我使用这个 API 是用 VPN 的，要连接到美国的节点。这里 get API key in Google AI Studio， 这里两个选项，我们点这个 Use Google AI Studio， 这里 Get API Key， OK， Create API Key in New Project， 生成一个新的项目。好，这样的话 API Key 就生成了，我们将它 copy 下来。这个丢失了也没关系，它这里还保存着，它这个不像 OpenAI 的 API Key，如果你第一次生成的时候没有 copy 下来，那么它接下来就不显示了，你还得再重新生成一个。这个我们看点击这里它还能够显示。接下来我们要设置环境，今天我们所演示的例子是使用 Python 的安装，我在这里就不重复了。如果有没有安装过 Python 的观众朋友，可以看我的上一个视频，就是调用 ChatGPT API 的那个视频。那这里我们看一下 Python version， 它这里显示 version 就说明这个 Python 的环境安装好了。接下来我们要安装一个 Google Generative AI 的库，这个因为我本地的环境已经安装过了，所以这里就是给大家演示一下。接下来就是代码了，我们随便打开一个编辑器，我这里还是用的 Notepad 加加，将这段代码复制进来，代码我会放在下面的描述栏里，然后这里 API Key， 将你刚才在 Google AI Studio 里面生成的那个 API Key copy 进来，这里是你想要使用的模型，比如说我使用 Gemini Pro， 然后这里就是你发送的消息。之后我们也可以将代码改的复杂一点，比如说是交互的模式，像聊天的模式，但是今天这第一个程序就简单一点，我们就直接将用户的这个 prompt 输进去就好了。好，下面我们来运行这个程序。这段视频没有加速，它在几秒钟之内就给出了回复，写了一篇科幻小说。好，这就是我们今天演示的内容，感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